近日，一场中外青年的春之聚会拉开帷幕，来自阿富汗、西班牙、俄罗斯、巴基斯坦、乌克兰等13个国家的25名天津大学在华留学生，来到天津滨海新区站上街道，一同看海观鸟，品尝非遗美食，了解产业发展，近距离感受社区居民的日常生活。在大神堂码头，一群身着传统服饰的艺人正在排练汉锅飞叉，这种富有浓郁的地方特色的国家非遗吸引了大家的驻足观看。我叫安城，我来自阿富汗，我在中国已经4年多了。今天我们在这里看到了中国的这个民族里边的一些文化和习俗。那么我们以前听说过中国有一句话说中国文化博大精深，那么今天我们真正的体会到了他们这个老百姓之间的这个民族，就是人民之间的这个一些习俗和文化。那么他们跳舞，包括这个环境啊，什么都已经看到了，都已经非常好。来到镇上街东风里社区，看到一些曲艺爱好者正在排练评剧《花为媒》选段。留学生们也近距离感受了社区居民的娱乐生活以及评剧艺术的独特魅力。大家好，我来自西班牙。现在我对这个阿姨已经退休的年纪大的人他们有的活动非常感动了，因为他们就是退休了以后他们花尽他们的时间去学习去练习他们这些自己的娱乐。我觉得这是跟那个西班牙退休人生活一点不一样了。我觉得这边就是那个年纪大的人有这些活动对他们的健康也是非常有用的，非常有益处的。所以我觉得这边都是非常好的。不评剧就是非物质文化遗产，就是他们这个地区的。刚才这位同学体验了穿的那个媒婆的那个衣服，就是以后我们还会组织大家去体会各种各样的中国的传统文化呀，中国的民俗呀，帮助大家在学习期间呢更多的了解你在的这个城市，了解这个城市的生活。来到国家首批循环经济试点单位之一的国投金能集团北疆电厂，讲解员为大家介绍了从发电到废物资源化再利用的循环经济综合能源新模式，留学生们也纷纷被绿色发展理念和技术所吸引。我叫可汗，来自阿富汗的，我是天津大学博士学生，今天和同学们一起来这个方间广场开心，因为这个公司和我专业太近，我可以知道他们这里干什么。我感谢天津大学的老师们，他们给我这个机会，我来这看看这个公司和这个工作，因为这个帮我的学习，谢谢你们。一路上，留学生们由京城看站上，大家欢声笑语，分享着各自多姿多彩的留学生活，以及彼此眼中的天津和中国，一起在站上街感受中国发展的强劲脉搏以及生态文明的建设成就。保护生态环境是人人有责，所以今天我特别主动想来这里参加这个活动。这就是曾经，习近平总书记也说过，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只要我们不辜负自然，自然不会辜负我们。我从小到大都喜欢来到中国，因为我妈妈和爸爸都喜欢中国的文化，我爷爷也在中国工作了3年，所以现在我的一个梦想实现了。现在天津发展得非常快，所以我想在天津找到一个很好的工作，也留下了。